苍茫夜色中，一双坚定而又迷惘的双眼静静注视着远处喧嚣的长安城，孤寂的背影仿佛在与黑暗对话，谁还记得他曾是一名高贵的王子。破碎的回忆侵蚀着他的内心，父母从塔楼一跃而下的画面历历在目，只是孩子的他能改变什么？噩梦充斥着本应风华的岁月，愤怒被饲养，皮肉在结痂，这样地狱般的日子得持续多久？他又能改变什么？鲜活的心被带上枷锁，沦为位高权重者的傀儡，遗忘自己，遗忘对血的恐惧，一个人没有同类，他还能改变什么？直至遇见了另一个自己，那一瞬，在泪眼的恐惧与无助中，看到了自己儿时的影子，想起了那个温良醇厚的王子，胸腔中渐渐激荡起了久违的刺痛感。他决定复仇，日以继夜的窥探与行动，只为瓦解阻挡着他的铁壁。强烈的执念抵抗着黑暗对他的吞噬，但宿命却让他陷入迷茫。闪耀的锋芒忽然划破了无声的长夜，孤独才是你的敌人。一个冷漠却有一丝怜惜的声音从一旁传来，半莲花的出现凝固了时间，只剩被剑刺穿的契约令仍在风中摇曳。